文化节启动仪式正式在我们的仁波切带领之下，五、四、三、二、一，吉祥如意。嘎党文化节暨2018海峡两岸百位书画名家邀请展，是由国际嘎党巴社团法人中华国际嘎党巴佛教总会主办，于2018年12月22日与张荣发基金会6楼国际展厅盛大开幕。所有的贵宾，我们用一次掌声来祝福今天更加的顺利如意，好吗？好，欢迎你们的到来啊！所以这一次的盛会啊，比这个第一届还更盛大。我希望借助文化的活动，那么来滋润我们每一个人的心田。那么尤其这宗教的精神，对佛法这种慈悲智慧的精神，结合在现实上。第二届嘎党文化节暨海峡两岸百位书画名家邀请展的开幕式受到各界的重视，从文化出发，从艺术着手，在藏传佛教的运化与融合宗教启迪的影响下，出席文化节的两岸知名书画家与文化界人士都对两岸的和平发展赋予乐观期待。借着今天这个机会，我来祝福大家明年如意吉祥，万事如意，健康和乐。谢谢。今天是我们两岸办喜事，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两岸盛事。那么刚才大伯伯已经跟大家做了很多的开始，我想大家一定是心有戚戚焉。那么两岸同属中华民族，那我们两岸可以说是文化同脉，语文相通。今天在这个机会，不只是让大家经过活佛的开示呢，大家增长的智慧，也能够接受的我们的福慧吉祥，祝福每一位在自己的心里非常的健康，家庭也非常的和乐，然后扩展到我们的社会都是非常的和祥。然后呢，我相信国家甚至于世界都得到和平。受到我们大佛国来邀请来到这里，主要是感谢我们的主办方，所以让我们把感恩感谢的掌声献给我们的大佛国。非常高兴啊，今天啊能够参加2018卡达鲁巴文化节，邀请大陆两岸的名画家、书画家来展览，我讲盛大的活动。我们知道这个我们慧吉祥大师啊，他是不仅在宗教佛教方面弘法，到处去弘法很成功以外，他也很重视文化艺术活动，所以今天的活动可以说是宗教跟文化的结合的盛大活动，是非常有意义的。这个很高兴啊，今天有这个机会参加这个嘎党巴文化节的一个开幕式。那么今天是一个展览啊，第二届的展览啊，来自于两岸海峡两岸的这一个活动啊，我的看法是，这个是历年来啊，这个宗教跟文化结合的最盛大的一次活动。因为现在不仅仅是一个书画的交流，但是这里面呢，就是把所有的这个活动能够系列的展出来。佛教文化与中华文化息息相关，源远流长。在文化节中，慧吉祥大活佛为与会贵宾开示佛教与文化的关联，并传递书画的艺术能力，能够传播引人向善的宗旨，建立起互相尊重、平等、互爱的社会风范，同时更能融入佛陀乐观积极进取的精神，让大众可以获得更高品质的生命及生活。你是朝露，我与世的小草，如果
一心要骗你，我一定是那小姨。嘎党文化节主办单位中华国际嘎党巴佛教总会一直秉持人文关怀理念，深化宗教信仰内涵，启迪正面教化功能，导引社会良善风气，身体力行的执行两岸文脉同根、书画同源的理念。这个是我们第二届的嘎党文化节，所以去年就非常的盛大，那今年更盛大，台湾历来最盛文化界最盛大的展出，因为参与的贵宾也是震惊各界，包括文化界，包括社团，大陆方面也有北京书画院的院长，有中国书画院的，那么有二十几个省会的这些所有的名家，所以这些书画就网罗两岸的这些名家就有百位啊，两三百幅在这张龙华基金会在这边展出，所以是历来没有的。所以说这次我们专门来参加，邀请过来有将近28位艺术家送给我们的嘎当活佛，而且送给我们的第二届这个组委会。这幅作品呢，还是中国国际书法家协会的副主席，也是国家级的书法家，写的字也很漂亮，专门送给我们的活佛。为什么会把宗教文化跟这个我们这个书法这个国粹的联合起来？我们自己是中国传统书法是博大精深，利用写书法画画就是修身养性，先贤他们所传下来是把这个中华优良的文化一直延伸到今天呢。那么宗教文化我想在弘法的时候劝人为善，那么也就是说大家有慈悲心，互相的有爱心，这个宗旨是一致的。当然我们都知道这个桂吉祥大活佛他是一个嘎当佛教界的一个至上的一个尊师啊，那他愿意在推动佛教的当中呢，那么发挥我们的爱心然后希望我们的文化的传承能够在这个社会呢展现一些力量所以他又把书法甚至于把其他的这个绘画呢他通通都结合在一起。那么尤其我非常感谢的就是书法的推动那么在我们的大活佛的一个支持之下，那么我们也做了相当有意义的一些活动。嘎党文化节所展现的，即是在两岸书画所呈现出来的艺术价值，不仅能为两岸人民打开宽广的视野，同时也能拉近人与艺术的距离，因此不但备受朝野关注，也受到许多艺术爱好者的推崇。因为这次展览来讲的话，最主要是说以这个佛的本怀，真善美圣的一种精神体验真正的佛法是在真善美的探索嘛，那真善美又是人内在的一种什么真实呢？所以要幻化出内在的真实，让每个人更重视这个所以是心灵的一种依归的话，那佛法无疑是一个什么是很好的一个法门那透过佛法这个跟艺术的结合，可以使这个什么真善美理念幻化为具体的作品。所以一张作品的话就好像艺术家的一生一样，那两张就是两诗，那三张呢可能就三世，所以它里面呢有一些连结，那艺术家或是学习者的话从这里面呢可以体悟到什么生命里面的一些道理，是要需要经过信解
行政的呢？那这的话就是佛法啊，就在啊人间啊产生了，那也是什么精神的一种自然的追寻呢？本次除了两岸百位书画名家作品展览，同时还展示来自全世界数十个国家佛教圣物、佛陀舍利子及古物的展出。我们也引请来了这个全世界有数十个国家的这个佛陀的舍利，那么包括有古物，那这古物里面像有杭州灵隐寺的镇山之宝啊，那么这个这千年的古物啊，那么也有我们的台湾的交趾烧啊，那么也有这个以前的这个人头，这头颅啊，整个伸出很多的舍利，所以那么也有佛陀的骨舍利、肉舍利。有各种各样的这全世界的精华所以很难得一见。林正明会长他是这个书法界的大佬所以这个我们刚才有提到所以两岸在早前在台湾成立的第一个书法协会就是中国书法协会。台湾的这些老一辈的这些书法家，大家也觉得说，我们一起来成立一个社团，目的就是来帮助政府推行中华文化复兴运动，所以变成大陆的书法家跟台湾的书法家结合起来，然后变成一个社团，向政府内政部登记第一号，就是第一个全国性的社团。那今天已经发展到现在，现在有二三十个全国性的社团，我们是第一个。所有的这些分出去的，现在也是全国的一个社团，都原来都是我们的这个会员，所以我们应该是最早成立的吧。所以在世界各地有华人的地方都有在推动这个书法，像我们在新加坡、马来西亚，连这个韩国、日本很多地方、澳洲都在推动着。那尤其台湾这个文化的做得最好，尤其在书法上面推得最好就是台湾。那么我想这个台湾光复以后，政府到这边来以后，因为蒋公提倡文化复兴运动所以我们这个根呢一直保留下来的那么谈到大陆那边呢，它有十年这个大家知道，十年文化大革命就有断层的一个现象。断层的据我所知道，因为我也参与过很多书法活动，现在台湾也有很多寺庙，尤其是南部，他们也经常办书法比赛，也是在鼓励大家写书法，然后办比赛，又给他们奖励，把我们中国文化再一次的再复兴，进军到我们国际的书坛上，去世界各地。借由惠吉祥大活佛与连胜彦理事长的对谈，我们可以了解他们由衷希望能借由每一次的书法比赛，可以鼓励更多人参与中华文化，并且让他们更加认识中华文化的美，未来他们想继续为中华文化的传承及推广投入更多心力，希望带给社会正面友善的风气，让更多人的心灵能受到慰藉及帮助。我们以前的书法教科书是这个张炳煌书写的嘛所以我在马来西亚在世界各地都有跟他做结合，那么所以我们在推动文化的方面就不遗余力的尽量在进行在世界各国，这样像新加坡、马来西亚啦，在纽西兰啦，在世界各地很多地方所以那希望就是这个把中华文化中华文化推向世界。中华文化是一个核心的价值，全世界我想将来一定要有中华文化儒家思想，我们同样的伦理道德就是一切的根，没有道德什么民主什么自由人权这个都没有用。自佛教自传到中国以后受中华文化的影响非常之大，已经和我们的儒家思想、道家思想等等融合在一起，形成一个独特的佛教文化，这是和其他国家所不一样的。现在佛教的文化已经变成中华文化的一部分了。对，最初能够两岸结合，我们希望能够共同发扬我们中华文化的传统的伦理道德以外
也希望两岸的艺术啊能够多交流多活动啊，对两岸的和平促进应该有很大的帮忙。那么所以这次的这个宗旨跟目的，它就是要促进啊这个啊两岸和谐，那一方面也促进全世界的华人的团结啊，那么也同时以这样的因素，所以促进啊中华文化在世界各地发扬光大，所以这个是很重要的。社会要稳定，必须要以这个文化跟心灵结合，那尤其以宗教，我们以佛法宗教跟这个书法结合，这世界上是少有的。在整个这样的这个文化推动，所以这么用心的也就可能独一无二的了，所以在全世界来讲不只是台湾，所以那么这个大陆也一样，就像我们这样就把它做得很完美，做得很细腻的一般大部分都是能力所及就尽量而已他不会做的说很无微不至的不会的所以我们提供很多的方面的资源所以尤其这一次的展出有这么多的名家，所以这个是历来没有的。我们知道说这个艺术的话是体现一个人的生命本质，或者是一种生活经验，甚至他的生存的一种什么记录的。那我想每一件作品的话，都有它的一些算是源头或是缘起的地方呢。那艺术家都把这个作品呢当做一个有机整体的艺术生命呢，那种传统艺术人文的一种追寻呢，那一种恬静自然无求，而不是像现在的什么功利化的世界呢？说过去人类的话是真的进步了吗？还是退步的？阳光、空气、水都不行了，那我们还有什么？目前唯一的自然的已经没有了，我们唯一的就像人文里面去探索，艺术里面去探索，人类心灵的本质呢？因为唯有这样激活，才能够什么让艺术呈现出好的未来呢？因为它是什么？超越主观跟客观，所以它是有一个心灵上的一种探索跟追求。那我们说心灵的深处就是道的本然，也是佛的本怀啦。我们的艺术的推展的话，要找到根本跟源头，那有根本源头的话的艺术的话，才是有机的，才是整体的，才是有生命的呢，一个具有生命的作品。那这个的话就是中华文化宗教活动，是这个是我是觉得是有这个必要因为就说实话，现在科技在于这个科技非常的发达我们透过各种活动都可以把不同的领域的里面的这个集合起来，大家互相交流，同样寻出一条非常大家都目标是一致的一个方向，就是大家一起来把中国优良文化继续发扬光大，这个目的就是我们企业能够大家团结起来。借由心中的启发与顿悟，让人们了解传递佛教并非是一条单行道，而是具有多元的方式来进行传播。透过这次的活动，利用中华文化的精髓来融合与佛教之间的奇异性，增强彼此的连结。慧吉祥大活佛也长期积极推动中华文化，除了时常在台湾举办海峡两岸的文化盛会，更在马来西亚、新加坡等东南亚地区举办各种国际性的书法展及比赛，借由比赛的举办，以竞赛增加参赛选手彼此心中尚未萌芽的佛性，增加对佛法领悟的可能性。传播佛法是通过各种的渠道你像过去师父在展示舍利子然后这一次是佛教的文化，这和中国文化在一起的书法、画、绘画等等，借助这个来弘扬佛教。我说未来的话，我想很多方式了，除了这个刚刚讲的方式以外，办音乐会了、佛教音乐了等等，很多很多的方式，特别是从小朋友教起。好，那么希望我们这个嘎当的文化节以这个目的就是推动整个世界的和谐、世界和平。那这个宗旨是我们的
啊长远的目标啊，所以希望结合各界，政经各界，包括文化界啊社团啊，所以从这样融在这个各个机构啊，这样同时来进行，希望我们的中华文化能这个博大精深的中华文化能啊深广的传扬在这个世界上，所以希望大家都能得到幸福与安的。为了使世界和平不再只是一个理想，为了真正将善念推广至全世界，众生度尽，方正菩提，慧吉祥大活佛身为伟大的宗教家，同时更是教育家和中华文化的宣导大使，对于弘扬中华文化与佛法的贡献是世人有目共睹的。希望借由世上无数的企业及机构一同发挥善念，贡献一己之力，期许未来真正实现世界大同。